比赛成员是由美队两位选手、两位同学。好，这是比赛的人员。比赛的开始是听由裁判的哨音指示发球。好，那听到裁判指示发球的声音之后呢，发球的同学请站在底线，哦，白色线的后面。 用单手或者是双手将球抛过网子，大概是在三球之内要击回对方，或者是在两球之内击回对方。 位置必须站在椅子后面，发球者必须将球抛起，抛离手，用另外一手把球击出去。每个人有三球的机会，你可以准备好了再发。
须发过球网，如果球发过球网以后击中了饮料，那一瓶饮料就是你的。球必须直接击中饮料，并且把饮料打倒才算。像这样，如果球弹地以后再打中饮料，这样你就不算。弹地以后再滚到把饮料击倒，这样子也不算。